我们都知道杨洋是当兵出身的，而且也是当之无愧成为学院的校草。如今的颜值形象一直是不可撼动的，鼻梁的线条锋利，又有锐度不大不小的桃花眼，带着尖锐的眼角杨，杨生来就拥有一股贵人的气息。让杨洋无论带入哪个戏的男主角都是十分有感觉的，而且杨洋近几年拍的戏剧真的是非常的多，他和迪丽热巴也不止一次合作了。杨洋和迪丽热巴的甜宠剧中颇有一种明星情侣的气息。迪丽热巴从小到大的气质跟杨洋十分吻合，毫无违和感的夫妻相，怎么可能不会被磕到一起呢？在跟迪丽热巴合作之后，杨洋的蜕变是最大的，也被贾玲调侃变成了另外一个杨洋。如今镜头前的杨洋变得比谁都阳光、自信，神情之间又显得越来越帅气。这样的杨洋也就难怪会让迪丽热巴喜欢了。现在圈内部都将迪丽热巴和杨洋磕到不行，也有很多的粉丝都希望他们两个人在一起，简直就是神仙眷侣。杨洋最近也参加了不少的综艺节目，在一档综艺节目中，杨迪问杨洋，跟迪丽热巴拍戏时嘴对嘴会紧张吗？这无论问谁都可能会害羞，当然杨洋也不例外。咱俩杨洋害羞到向杨洋抡拳头，所有的人都有吃瓜的脸看着他们两个人，然后在旁边哄堂大笑，和吃瓜群众一模一样。然而杨洋为了反击杨迪，直接来了一句：“反正你也没有机会。”贾玲听了杨洋的回答之后，更加忍不住大笑了起来。这时候杨妮也是自愧不如的，跑到了一边去，独自一个人在那儿嘎嘎大笑。杨洋在某次采访中透露，在《你是我的荣耀》片场和搭档热巴的小彩蛋，他提到和热巴以及其他人会在片场时不时的交换吃的，还经常一起点外卖。果然，每个剧组的趣事总是和美食脱离不了干系，尤其是我们的小吃货热巴同学，简直就是一个行走的零食机，致力把自己 pick 的美食都安利出去。相信有点印象的小伙伴应该还记得那些年的酸奶疙瘩，那4个字可以说是深深烙印在每一个被安利过的人的心中，不是因为太好吃，而是真的无法接受。不知道在这次拍摄中，热巴又把什么有意思的零食分享给大家。在谈到和热巴合作的感受，杨洋简单的回应很不错，但在回答和他拍吻戏会不会害羞尴尬的时候，他不好意思的低头，又接着害羞的笑了起来，缓冲了几秒，郑重的咳嗽了一声后才回答还是会有，还是会，不停的重复会害羞的模样，也酸到了不少粉丝的心。看来两人的感情戏估计会很甜蜜，不过越害羞不就证明拍的时候越投入吗？如此一想，不是更有代入感？爱情剧不甜，难道还要找虐？那对看电视剧的观众可不好，大家快快乐乐的追剧不香吗？希望剧方能搞快点，好让翘首期盼的粉丝早日看到《你是我的荣耀》，瞅瞅热巴和杨洋在剧中到底是怎样的甜蜜法。当然，事先记得做好心理准备，别太酸了。好了，本期的内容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很感谢屏幕前的你能够看到这里。喜欢本视频的朋友们，欢迎在下方进行点赞、留言、订阅。